到了天，所以只要你好好持戒，不分在家出家，天人永护。所以道宣律师说，这六天一切诸恶鬼神有大势力发生，所以这六天本来这个人这个鬼只有五分的力量，但在六灾日他可以变成500倍的力量去伤害别人。所以道宣律师讲这个真理告诉我们，这六天诸恶鬼神有大势力，可以吸人精气，所以有智慧的人就叫人家千万不要乱吃东西。所以各位这六天不要吃肉好不好，不要乱吃东西啊！因静节故，精气得全，因为这样安静节制不乱来，所以你可以保持你的精气，包括你的命运啊、财运啊。不然呢，这六天你去喝酒、卡拉 OK 做这些不好的事，然后这些鬼神更有力量来找你麻烦。道宣律师说，那佛经里面佛陀说了，今我得佛道，本从八戒起。所以释迦牟尼佛说，我今天可以成佛，那是因为我在因地受持八关斋戒。所以佛经里面又说，以印度16个大国国家里面所有的珍宝物拿来供养所有比丘生的功德，不如我们守斋戒一日一夜的功德，念一下随喜功德，回向众生，同享功德啊。印度认为16国就是世界了，意思是说整个世界的黄金珍宝拿来供养比丘僧，哇，那功德太大了。但是布施的功德不如你持戒一天的功德。所以各位，我们修行人聪不聪明啊？赚很多啊，世界拼的老官老会还不如我们赚得快一点了。所以我是很聪明的，盘算久了，所以来出家了。我在家就守1年八关斋戒，我很会算的。因为既然要活着，那叫活着更有功德啊，更有意义啊，对家里更有帮忙啊。所以我为我妈妈守八关斋戒1年，我为将来能够我也发这个愿出家守八关斋戒1年。所以我觉得我妈妈很好，那我出家以后也算很有福报，比别人有，是遭嫉妒的那一位就是我。我出家没几年就办电视台啊，做什么，做了很多善事，当然我这个人不执着，我认为做什么是为了要感恩的，要供养的。特别现在我发觉很多人生病，然后你告诉他怎么做什么，他根本没办法，他一点办法都没有。我有时候想想，那我来替他做，这样我们替他做，替他放生，替他忏悔，所以我们就发动了念地藏经。下回我们莲花大家也来，大家叫千人地藏经，好不好？一天念1000部，哇，最好千人跪着地上经，不能跪的在后面，能跪的在前面，对不对？这个合起来的力量，那最好那一天又发菩提心受八关斋戒，那我们一个人就可以累积10000多部的地上经。这个要7部 OK， 这个堕胎3个，21部发给你。所以呢，先随喜一下，来随喜赞严法师念诵5000部地藏经功德，随喜好好。我们是自私的随喜啊，就要拿他的功德啊，然后写牌位就 OK 了。为什么？所以各位要，因为这个利益众生，你要有广大的资粮，好不好啊？广大的资粮，那就像我很羡慕我们黄敏财菩萨，我们卢翠婷，我们在这边替他做工人呢，他开这个讲堂，我们做功德给他呢，他得到功德呢。所以佛经说，你杀了多少人，你只要办一次108人的八关斋戒，你的杀业通通消除了。所以福报大，赚钱有没有快一点了吗？所以我现在雅加达还有个大菩萨知道，我也要搞一间比这个还大的，我也要赚功德。我说你好好赚啊，
我看让大家来受报还斋戒啊，让大家来拜忏啊，这样就成佛三级跳啊。所以各位要广修功德，我也很会赚啊。今天受报还斋戒不是这边啊，我们有上万人在受啊，看着直播电视在受报还斋戒，我也赚很多啊。但是用卫星，但是这个干嘛？不是为自己回向众生，好不好？供养诸佛，回向众生。所以各位，那这样，来，以此功德，当愿众生早成佛道。因为佛陀说了嘛，他因为受报还斋戒成佛的。所以经典又说，八关斋戒的功德，既可成为人天殊胜福报之因，又可成为三乘解脱之缘。所以你受八关斋戒做皇帝富贵人升天，你受八关斋戒可以得到阿罗汉圆觉果报或成佛的果报，高不高兴？你回去在讨求哦，肚子饿饿的，嘴巴在笑。我受八关斋戒那天晚上比平常饿几百倍，但是我觉得很爽，因为你才饿饿的，你还在更精进，对不对？今天不用吃晚餐，所以我们还坐在这边，多好，因因莫待己，不然回去干嘛？造业，也不用煮，也不用煮，也不用吃，也不用吃饱饱，吃饱百步走，这样撑着，那也可以省很多的时间。所以各位以后啊，修行人不能太胖。昨天占星说贪，贪就胖，不管你贪什么，你有个贪就会胖，喝水嘛大口。因为不贪，八关斋戒不贪，就可以瘦瘦的，瘦瘦好拜佛，跪着膝盖不会那么痛。再来，陈实论里面说，受八关斋戒有八条，五条，比如说不杀生、不偷盗、不妄语，还有三条是离贪因缘。比如说不淫欲、不化妆，还有一条不睡卧高广大床，这一条，这三条叫得道因缘，就得解脱的因缘。那前面五条不杀生、不偷盗，这个不喝酒，这个叫福因缘，修福报的因缘。所以受报恩斋戒可以得到人天福报，又可以种下解脱，所以叫福慧因缘，然后再把这个功德回向给众生，来变成成佛因缘。所以一辈子受五戒的功德很大，但不如一天受八关斋戒的功德。因为受五戒是福因缘，不会堕落三恶道升天。那八关斋戒有离贪的三重因缘，所以重的解脱之因。再来，玉皇大帝曾经说一句话，因为他看到人间受八关斋戒，他赞叹了，他在佛陀赞叹，他怎么说呢？六斋神变月，奉行八戒斋，比功德殊胜，则为我为与我等。他意思说，在六斋日甚至神变月，各位念一下，正月、五月、九月，这三个月标准都要受八关斋戒。现在做的最好的是不丹呢，藏传佛教里面他们了解这三个月，正月是神变月，五月是佛陀的未设月，出生成道涅槃，九月是天降月，那我们汉人是重七月，七月普渡月，所以能够在六斋日或是这三个月受八关斋戒，那这些修行人的功德殊胜跟我平等。他讲得很好，但释迦牟尼佛听到，佛斥之耶，佛骂他，谴责他，说什么？天地功德虽感大地，受持八戒正三菩提，故天地，你不能跟说功德跟我一样啊。所以做天地的功德它是有福报，你只要守五戒，玉皇大帝是念一下，守五戒，七德行圆满，得玉皇大帝功德。那守五戒各位会背了，七德行再背一次，来，孝顺父母，尊敬师长，
不恶口，不妄语，不两舌，慷慨布施，不动气，那五戒七德行感得玉皇大帝的福报。当然做玉帝有过去有很多不一样的功德可以做玉帝，但是受持八关斋戒可以得到声闻缘觉或佛菩提，所以玉皇大帝你不应该说功德跟你一样啊。所以我们这样以菩提心来受持更圆满。所以诚实论里面有说，守八关斋戒这一天得五种清净。第一个，行十善道清净，早上有说了身口意，各位今天十善道圆满。第二个，断前后诸苦恼，因为你守八关斋戒消业障了啊，得福报了，所以前后苦恼断掉了。本来要发生车祸了，本来要得重病了，然后因为你守八关斋戒，所以前后苦恼之事断除，重不重要？重要。所以各位你还是老实一点，一个月守六天好不好啊？好不好？下回请我们达度他去受完短期出家了，他来传戒。佛经说了，受过短期出家的，受过沙弥戒的，皆可传戒。哎，因为他受过了，所以但至少让大家念的戒本，一个月能够六天，在这边受戒。如果人少，大家打地板睡觉，多好啊！第三，不为恶心所恼，所以你受八关斋戒，你会觉得奇怪，那个不好的心态不见了，进不来。为什么？护法神也好，戒的功德力，你的心不会忧恼啊，叫不为恶心所恼。第四，以意念六念法，念佛、念法、念身、念戒、念布施、念天，而为守护。那这样，因为你意念的六念法，你的心得到守护，不会乱。所以各位要保持正念。第五，回向涅槃，那将来还可以证得解脱涅槃。所以能如是守八关斋戒，则所有世间四大宝藏的这种具足的功德，都还不如守八关斋戒的功德。所以佛陀这样讲啊，布施我们当然要布施，那当然更要持戒。再来，在《菩萨本身慢论》里面说，阎浮提众生就像我们这样，以八戒水洗碗身心，令得清净。那我们守八关斋戒，就可以净化我们身口意的恶业，也断除未来的苦。所以，而也可断除无量贪嗔痴垢。就像各位刚刚在门口大家浴佛啊，浴佛，我们在浴佛，事实上也把我们给清净了。所以说八关斋戒可以断除无量劫贪嗔痴的污垢，就像那个黑油卡住了引擎，现在把它洗干净了啊，这引擎又好走了。再来，于人天路而作资粮，那你将来投胎做人都有大福报，做人有六十万世的一福升天大富贵。所以若能如此受持八关斋戒法，当知世人虽无妙福，则为以具惭愧之一。所以如果大家能够这样如实的受八关斋戒，就算各位没有天人穿的衣服，那这样的华丽，但是以具足惭愧之一了啊，惭愧是第一庄严的。当知世人虽无缘强，则能捍御六根愿解。就算你这个人虽然没有保护啊，没有很多护法神保护你，但是你以八关斋戒功德就可以抵抗六根愿解。所以你守八关斋戒这一天，眼睛会乖乖，耳朵会乖乖，对不对？你不会放逸你的眼耳鼻舌身意去偷你的功德。所以六根之贼，贼讲的就是偷你的功德法财，你不会放逸六根。当知世人虽非上主，则为以住圣种性中。你这个人虽然不是生在印度而分最高的婆罗门乃是刹帝利，但是你已经住在圣种性中，